这里开户上北美时间2021年6月13号的午夜，应该接近6月14号了。那我们下面接着讲那个如临大敌之惊弓之鸟的第7个部分啊，叫做走投无路。走投无路，你看看，中共大概是内外交困啊。前面讲到的内部已经溃烂成那样啊，衰败下来的一个状态啊。我们讲的这都是事实啊，不是大家凭空捏造啊。那么有历史的脉络，有现实的状况啊的情况。那么下面我们看看它走投无路在哪里啊？内外交困的情况啊，经济啊各方面都会汇总到一起啊。第一个啊，新华国际时评、环球网的，我们看看内外，其实他们很多信息里面也体现了这一点。环球网说内外啊，就是美国对中国搞科技脱钩是自断经脉，人家是科技发明者，有源泉，他怎么可能自断经脉呢啊？如果是你科技发明是在你中国啊，然后人家你搞经济脱钩啊，科技脱钩，那人家自断经脉，是吧？源头在人家手里，人家怎么能断掉经脉呢？对不对？你这扯淡的事啊！源头在他手里，所以这中国是自嗨啊，忽悠老百姓的啊，这套东西。但是这也彰显了中共开始进入走投无路啊，从科技上一断，它基本上后劲就没有了啊。新华社6月11号讲，美国对中国搞科技脱钩是自断经脉啊。那美国一些政客出于节制中国发展的企图，近年来泛化国家安全概念，对中国高科技企业不断进行打压。美国国会参议员日前通过2021年美国创新与竞争法案，再次猛烈对准中国，强调通过经济、科技等各种手段同中国开展竞争企图啊。然而强行切割、阻断早已血肉相连的中美科技交流与互动啊，折损的不只是中国利益、世界利益，切断的也是美国自身科技进步的动力源泉，损害的是美国科技企业的丰厚收益啊，夺走的是美国民众的工作机会啊。这里面记住啊，科技怎么叫切断？上面跟下面啊，你怎么叫切断？上游和下游，它如果说是两个人是互补的，那你就没辙。你比方说你中有我，我中有你，或者就是说你离不开我，我离不开你。当然美国可以离开你中国，中国离不开美国，所以人家跟你掐断，你中国怎么叫？中国跟人掐断才叫自断经脉。他其实是说的是自己自断经脉，然后呢安一个口号安在美国人头上啊。所以他讲到是安在美国头上是丰厚的收益，人家不要了。对不对？丰厚收益是表面，那怎么叫自断经脉了？所以我不要你了，对吧？工作机会狗屁啊！你把工厂设了中国，那你是工作机会没了，对吧？他设到美国去，怎么会没有工作机会呢？啊，这扯淡的事儿啊！我们讲到这，共产党就是自嗨，这主要是说给普通老百姓的啊。其实老百姓想一想就知道了啊。高科技企业它是纵向的啊，有源头有到底下，它不是平行的啊。有纵向的，那你谁掌握源头啊？你跟源头断掉了，那么被断掉的部分下半截的那才叫自断经脉啊，上半截它不存在啊。其实讲到这个，所以大家好多事情稍微动脑子起来啊。这是讲到了这个，中国从科技上面已经没有希望了，也就没有希望按照现在工业技术来讲，现在的经济现在经济都是建立在高科技基础上，就是新科技不断的发明创造，叫现代工业的命脉是这样的情况。所以中国呢，它本身天生没有发明创造的潜能，也没有发明创造的可能性，因为这个制度和它的价值观决定它不可能拥有发明创造，所以它根本就没有这个源头，它只是在下游接人家的水喝啊。上游源头流下来水，它下面接着喝而已，然后自己弄了个蓄水池，人家说可以，你弄个蓄水池吧，啊，那时候是中美合作时有个蓄水池，然后现在人家上游跟你断流了，你下游你就没办法，你就是干涸了啊，干涸了，所以你的经脉就断了，而你说共产党的经脉就断掉了啊，中国经脉，这是一个很重大，所以中共着急了，所以用大言不惭的说这种话，所以希望大家动脑子啊，琢磨很多事情，动脑子琢磨想。然后下面这个呢是经济。啊，这是列了一个表啊，大家讲到列了一个表，它是讲的是2020年各省市上缴中央的税收啊，上缴中央税收。其实中国是没有的税，都上交利润，它是变通的一种方式，也就变了一种记账方式。原来是交利润的，现在呢换了一个名称交税收，然后变了一套记账方式。但是实际上情况是换汤不换药啊，民主社会才有税收啊，非民主社会里面没有税收之说啊，它只是换了这种方式来迷惑大家，让大家觉得我们国家是个正常的，其实就是不正常的啊，告诉大家。它这里面2020年上交啊中央财税的有这么上面
7个，1、2、3、4、5、6、7、8个啊，8个是绿颜色的，是上缴的，红的是由中央拨款来填补窟窿的啊。那么30多个省份里面只有1/4啊，1/4就8个，1、2、3、4、5、6、7、8个啊，8个里面就是广东省上缴了是7300啊，300亿，我们零头不说啊，净上交啊7300亿，上海市是5500亿吧啊，5500亿，江苏省是4600亿，浙江省是4400亿，北京市是3600亿啊，天津市是1000亿，山东省是863啊，863算900亿啊，福建省是529、530亿啊，我们讲到基本上是这样的净上交啊。下面海南是负亏啊，亏630亿，宁夏亏718啊，辽宁省亏790啊，山西省是亏966，重庆市是亏1028，陕西是1284，青海省是亏1307，江西1390，安徽是1515啊，吉林省是1681啊，西藏省是1804，内蒙古是1833，贵州省是亏1973，湖北省是2034亏损的啊，湖南省是亏2062亿啊，云南省是亏2224亿，甘肃省是亏2227亿，广西省是亏2319亿，新疆区是亏2642亿，河南省是亏2753亿，黑龙江省是2933亿啊。那么这里面啊，这就是下面有一个四川省是3077亿啊，四川省超过2000变成3047亿亏损的。那么这个呢是讲到的这个基本上3/4的省份都是由中央再倒贴回来啊，交完上去然后再倒贴补贴下来啊，说白了就是这样的一个补贴平衡均衡。那么也这个呢是重要看了大家啊，这个是那么中共为什么能够倒贴？我们告诉大家啊，因为他掌握了几个，第一个是国营企业啊，国营企业地方把地方的所有好的那个企业啊，这个矿什么的，他因为土地都是国有的，都是他拿走了，全部拿走了，这是一大块啊，他们里面内外。第二块，他把外贸这块也掌握了，所以他的现在的发行发钞的关系都是根据这个内外的平衡来的。比方他赚了多少外汇，发钞多少人民币，他按这个方式来进行的啊，这块的一个财务的啊一个平衡算账，所以他从那个方面回过头来再补贴大家啊。说白了这个，其实他从老百姓身上收刮了万元也不止，所以地方上给他上缴的税只是一个象征性的啊，象征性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关系在里头。但地方上那个财政是亏损就很厉害，那么最后慢慢的看到中央能不能把他那个国企的亏损东西全部给亏没了啊，那么他就没戏了。那么中央很重要一点，就国际上啊跟中国断了经济的来往以后，他的很大一块收入就没有了，所以他要走内卷的话，他就基本上就没戏了。我们讲到这个状态啊，他国营企业过去也是靠挣外汇来的啊，不挣外汇他根本就没戏啊。讲到这个，所以这个呢是让大家看一下啊，整个中国的经济状况情况，但是它不代表全面，因为还有中央那块始终不会告诉你啊，中央那块不用告诉你，所以这个呢又忽悠了大家啊，以为中国靠这点财政根本狗屁啊，根本就弄不了，坦率告诉大家。那下面还有一个爱股票啊 APP 讲到啊，讲的中国飞鹤董事长说，因注射疫苗6个月内不能怀孕，奶粉销量会大跌。这讲到具体的某一个方面的市场，因为疫情问题啊。那据媒体报道，在昨天举行的2021年亚布力中国企业家论坛活动中，中国飞鹤董事长任友彬表示，因为注射疫苗影响，很多宝妈宝爸6个月内不能怀孕，预计奶粉销量在接下来1到2年内会出现断崖式的下跌啊。这是下面再看看中国的房地产情况啊。我们现在的保值房价干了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事，我不知道你们当地啊，我们当地村里边小学都没有了，为什么？全都搬到县里边来。对，为什么？你生个孩子得教育吧。我们现在的保值房价干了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事，他把所有的村里小学全都给取消，上小学必须到县里来，你孩子自己去啊，你不得在县里买个房子，县里边房子就卖出去了，你知道吧？这么玩，知道吧？抖音，这叫什么？叫内卷啊！内卷搜刮，把你们赶圈养啊，圈赶进去。然后因为他掌握了很多的行政权力，所以他把村里的小学什么东西都取消掉，逼着你要孩子要么上学，要么你就再往下掉啊。说白了，你往哪里无路可逃。你哪怕到城里上学，也是接受他的洗脑啊。你在城里不上学，那你就等于他把你边缘化了啊，全部边缘化了。
所以一般的底层的人，没有独立自主的，没有自我意识或自我主见的人，那就很惨啊，非常惨。所以真正能够拯救的都是独立者。独立者，你看历史上到今天啊，独立者只要他保持有理性，都活得很好啊，不会那种悲惨。悲惨的人都是丧失自我的人啊，告诉大家，悲惨的都是丧失自我啊。你比方岳飞啊，他也是丧失自我，他要于中取来就丧失了自我啊。所以真正独立，你比方历史上啊，这独立的那个，比方他隐居的啊，出去修仙的，那都是独立者啊。还有一些人就是说跟你官衙保持距离的啊，他小日子过得都很好啊，因为他能够自给自足，能够自己安排掉啊。往往你是丧失自我，你成了人家机器上的一个零部件的时候，你不能自作主张了，那你就赶播啊，前面10年赶得好，后面10年赶倒霉，你就完蛋了，就这么回事啊。所以他是这样，也有前面10年赶不好了，混啊，后面10年撞了，运气好了也好了，然后再过10年又倒霉了啊。这种东西都是你把你的生命放在另外一个依托于他，那么那个人的荣衰，那跟你的命运有关系。如果你放了自己身上，那就完全不同啊。是要提醒大家这个啊，这个是房地产就这么玩啊，叫内卷，把你赶轰到城里面去啊，轰城里其实你也逃不掉，换个地方说不定你更惨啊。我们搞得更惨，等于把你的积蓄全部给掏空。说白了，他不直接抢你，间接的啊方式抢了你的积蓄啊。理解这个东西就明白啊。下面看看郭树清啊说都炒作外汇啊，他像压住房价永远不跌的人，终会付出沉重代价。啥意思？我们听一下。炒作外汇、黄金，听一下啊。那些炒作外汇、黄金及其他商品期货的人，很难有机会发家致富。正像压住房价永远不会下跌的人，最终会付出沉重代价一样。这个其实他瞎扯啊，他这里面一个炒外汇、黄金和炒房子是两回事啊，两回事。完全不能同一而语啊。一个是他是内控，一个是他是外边受到国际的影响，两回事啊。然后人家炒的不是外汇黄金，真正懂的人不是炒的外汇黄金，也不是炒的房子，是押宝，押了共产党倒不倒台。你们明白这一点，你们再去炒啊。你要押宝，押了共产党倒不倒台，然后你去炒房子和炒黄金，炒那个外汇啊。那么这个千万记住这点。那共产党一倒，这3样东西全部倒啊。共产党不倒，他现在死扛了，总有一天还是要倒。所以你们要干这行的人，你要记住，多听开悟堂话啊，多听开悟堂语音频，然后预测可能在哪个之前要 game over 了，那你把那东西要清空。但现在告诉大家，不宜长线，不宜重仓啊。所有这2样东西都不宜，房子、外汇和汇率啊都不宜重仓。第二个不宜长线啊，都要作为一个因为清仓容易逃啊，因为你要重仓的话，你就来不及跑；重仓你要逃跑的话，它需要一个周期啊，才能够消化掉。说白了就是你吃多了，你要消化，一天消化不了，得2-3天才能消化，所以时间长。当然你清仓的话呢，啊，就仓位比较低的话，你随时随地可以跑啊，随时随地跑，那你无所谓啊，你这样来回这方面。但是共产党一倒就这样。那么像这个郭树清说这些话啊，表面一般人听了说是不是会倒啊？不会，你就记住，共产党不倒，这几样东西都不会掉下来啊。大家就，然后他可能会加强控制，你比方房子不让你买卖啊，控制这一点啊，这一下你就麻烦，或者外汇啊不让你买卖，或者是那个只要他外汇市场跟你关啊，或者是干嘛情况，就是这样跟你限制到这一点啊。所以记住这一点啊，大家注意，如果是全民都炒这个东西啊，把全民炒，我主要讲中共的官方企业他自己都炒这东西，那么就不会倒下来。你另外呢，大家要密切关注一些他的那些国营企业里面的一些操守，这就是大家要了解一些信息，看看他们什么时候清仓啊，跟那些交易员，尤其是汇市股市上的交易员，那黄马甲红马甲啊，那你要交几个铁哥们啊，那帮人都是投机的，因为本身在那上面就是投机的，他为了要你钱，你要交2个铁哥们，然后而且是他们是作为这些大企业的资金的流动盘的那个操守的啊，跟他们在一起操盘手，他们可能会知道什么时候减仓了，你就跟着他一起减
啊，不减的话，万一因为共产党他要倒台，他们那是拿到第一信息啊，第一信息，也就是说他要一倒台或者就等于这个大波动的时候，他是第一信息啊。记住要不大家就密切关注国际形势啊和国内形势的发展，然后清仓坐等啊。我们讲到这啊，不然的话你就会掉进陷阱啊。这个其实郭树清提醒了大家。它其实别的含义都没有，我们讲了别的含义都没有啊，就是提醒他这3样东西啊，总有一天扛不住。告诉大家啊，要扛不住啊，扛不住了啊，就要掉下来了，你们就要血本无归了啊。说白了就这个。那么有的人是反向读啊，但重点你甭管他什么时候来啊，关键那个节点什么时候来，那你就要跟他的内部那个其他啊那个大资本的那个仓位啊，你要去琢磨一下，这个要有一个参考。这一般来讲，你能弄到3个这种独立的啊大集团，相互之间没有关联性的啊，要有关联性的也就没戏。3个独立的，那么你就知道看他们的行动。如果3家都同时行动，那你要提前啊 game over 了啊。如果1家行动，那可能是一个小波动啊，那你要琢磨一下，那你要相对说要减仓啊，注意啊。这是一个。下面关于暂停恒大、裕海天下商品房销售的公告啊，这是恒大逐渐就是防守了啊，全面撤退了，没有资金了，降价销售也好，这个事情也好，这个还停售，全部停售下来。那么中共肯定要插手，行政命令插手，不能太降，一降的话，多米诺骨牌全倒下来，共产党就受不了，所以让他暂停啊，暂停。所以共产党玩的是最后一招，要死一同死。他还扛到最后，实在扛不住，还是你先死啊！告诉大家，它里面是有级别的啊，到这个时候估计能顶得住，所以他就让你限制你，其实帮他延缓他的寿命。然后到最后他这一点都控制不住了，那么他就会放弃啊。我们讲了，这个跟那个房价汇率情况是一样的啊，记住。下面还有几个啊，我们讲到这个。多省份6月起发放高温补贴，海南连发7个月高温津贴。目前全国总工会印发关于做好2021年职工防暑降温工作通知，对职工防暑降温工作进行部署。记者发现因气候条件差异，各地高温津贴开始发放时间不同，北京、天津、上海、浙江、山西、河南、陕西、广东、广西、江西、江苏、山东、甘肃、湖北、宁夏、贵州等多省份从6月开始发放高温津贴。湖南、辽宁从7月份开始发放，海南由于天气炎热，高温津贴发放时间最长，从4月份到10月份，连发7个月。啊，这个为什么要这么讲？收买一些，所以大家拼命要往共产党那里面挤，让他养着啊，供养的确实是的啊，但是到最后一起塌下来呢，就是另外一回事。现在他尽量，他是一样的保，一层层保不住了就甩往下，所以你要混一下，你在地狱的第几层啊？18层地狱里面，中国整个是地狱18层。那么他们中央的头是在第1层啊，最上面那层，下面一层层下来，然后你琢磨好你在第几层，然后你看看下面几层，密切观察你下面的几层，什么时候甩掉一层，什么时候甩掉，等到甩到你跟你紧密相关的下一层的时候，你自己要提防自己，或者你要预测倒推时间多少时间啊，否则等到你之后措手不及。啊，他会收买啊，现在印钞嘛，对他来讲，他们明白了，这不就印钞嘛，印钞我维系多少算多少啊。然后下面一个央行穆长春说，数字人民币钱包具有不同等级啊，这啥意思？我们讲 IT 之家6月11号消息，中国人民银行数字货币研究所所长穆长春表示，按照用户的身份识别强度，数字人民币钱包可以分为不同级别的、不同等级的钱包。运营机构对客户进行身份的识别，并且根据客户的身份识别强度，对数字人民币钱包进行分层的管理，根据识别强弱程度，赋予各类钱包不同每笔以及每日的交易限额和余额限额啊，那基本上就全控了啊。说白了，这个什么叫不同的等级？根据你的身份，所以共产党都是对人就人论事啊。你是反革命 ，OK， 限制你啊100块钱。啊，给你一点啊，饿不死你，限制100块钱啊。你是什么样级别，他跟你不同的限制，所以你们的钱将来就 game over 了。已经走到这一步，他就清楚了。他这一步是配合监控啊，全面限制你这样的情况。他这一块完善了以后，房价就会跌。提醒大家啊，他这一块一完善，中共才会把房价和汇率通通放弃掉啊，因为他能够掌控稳定。也就是说，他的所有政策最后都围绕一点的所谓的共产党屁股底下稳不稳啊，社会稳不稳，别出现大乱子。他基本上是按照这个来调节他的工具。所以现在的数字货币估计还没达到那个程度，所以他还死扛的
啊，硬扛的，能扛多久就算多久。等到那个时候，我估计这个东西要完善了以后啊，等级化制度全部出来以后，那么它那个就完。那么那套东西呢，必须要有什么？要有欧美国家提供它芯片。它如果没有芯片，它这套监控系统也就维系不下去了啊。我们谈一下，告诉大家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啊，提醒大家，背后还一层层是这个啊。下面还有一个5大房企联手降价啊，央行出手节流楼市资金，2018年的历史或重演啊。它经历了年初的小阳春躁动后，房企有了降价的苗头。比如在3条红线的融资压力下，龙头房企已开始扛不住了。刚才讲到那个叫什么恒大啊，也是一样啊。据中国经济周刊最近报道，与今年1月份的阶段高峰相比，保利地产、万科和融创中国5月份每平方米销售均价分别下降5202元，那是不得了啊，5000多元也是很大的数字。然后一个是2890元和1987元。恒大碧桂园降幅较小，但与1月份相比啊，也算降了696和28元啊。那么有的是先前降了啊，降了多，那么这个时候就降少一点啊；有的是先前没降，这个时候咣叽就降，扛不住了就下来啊。那么这个就是房地产的所有的情况啊，在这一起。然后再看一下啊，这个好，下面还有一个啊，这个就是一个21度香港小姐，我们插个曲啊。这香港小姐是真这样的一个胖妞，像个中年大妈一样的，完全不同了啊，香港就变味儿了啊，完全就变味了。我们就不谈了，大家网上一查有一个对比啊，2020年或者之前的香港小姐啊，很苗的很有质。